尽管这个春安工作已经展开了，但是高雄的凌晨呢，还是发生了火灾的意外的憾事。那么为了宣导居家消防，那么在楠梓区的东宁社区呢，组成了一个防火宣导的娘子军，他们不厌其烦地向民众说明防火的重要性，希望民众能够多一分准备，少一分意外发生的机会。出动，这群骑乘机车跟随在旁的婆婆妈妈们特别引人注意，身穿一致的红色消防制服，手上还有防火宣导旗帜。原来他们是楠梓区东宁里的妇女防火宣导队，深入社区挨家挨户进行消防安全的访视宣导，就是主要工作。开了安全门嘛，啊，你看到那个开，那小心拍到是袂使哦。宣导一网比比啊，有降低那个脏的灾害，吼啊，所以讲这是上好的一个工作啊，所以讲阮父先姐妹大家做热心，吼，因为你也甲这居家这宣导做了盖好的时候，民众有这个概念，哦，万一紧急发生事情的时候，民众较有咧啊，父先有来甲因宣导，按注意啥物话啊，安怎用，安尼较有一个概念。30位志工成员除了会定期接受训练，每个月更展开2次居家防火宣导。家用瓦斯、延长线、灭火器、真烟探测器以及逃生照明等检查滴水不漏。最重要的是要教会居民正确使用消防设备的方法。真好啊！对，教你真好。啊，提醒大家的迄、那个、迄、那个、欸、用电、用瓦斯的迄、那个、欸安全，啊，是安全啦、啊。嘿啊，袂歹啦，嗯，袂歹。啊，就互人捌安尼啊。有一寡真正唔知影的吼。哎，对啊，对啊。哦，再强调就是我们不推销东西，哦，不推销东西。如果像我们要介绍真烟器，他也是要自己去买啊。瓦斯炉迄吼，迄细只迄啊吼，用迄橄榄的。入去迄罐装的细罐啊，迄啊，咱头先还未做施工的时候，唔捌迄个尝试啊。啊，唔知讲迄台撇过，较会使转火一。啊！拄啊，落尾啊，拄啊，家己开，家己火，放一声，拄火烧过。我开始吼，加入这个团队，这个志工团队，安尼你去买做志工诶。啊，甲嘿，对对，啊，甲知影讲，尽量讲知影这个常识，这个宣导啥要安怎防火，要安怎居家宣导，安怎共宣导讲吼，要安怎防火，安尼要安怎预防安尼。即使被拒绝，也要越挫越勇，完成任务。只希望多点热心，能为自己与左邻右舍换来多些消防安全保障。港东新闻之余，许富天采访报道。